十五，矫健，平健。自胸前逆时针向前画弧一周，再收于胸前。手心朝上，剑尖朝前，力达剑身中部。十六，削剑，平剑。自剑翼侧下方，经胸前，向同侧前上方斜出为削，手心斜向上，剑尖略高于头。十七，压剑，平剑，手心朝下，向下为压，剑尖朝前。十八，云剑，平剑，在头前方，平圆绕环为云。十九，斩剑，平剑，向右横出，高度在头与肩之间为斩，力达剑身。二十，架剑，利剑，横向上为架，剑高过头，力达剑身，手心朝外。